这是休馆前的最后一次交接仪式，由中华民国海军一队担任，请大家屏息以待，让我们一起共同参与并见证这历史性的一刻。我们用掌声欢迎一队出场。请各位把你们的闪光灯要关掉，一队在交接的时候不能使用闪光灯，谢谢。